卷结，黑色为轴线，其他为绕线。绕线拉到轴线上方，向下绕一圈拉回来。完成一个斜卷结了，按着同样的方法绕线，在轴线的上方绕。好了，这就是右斜卷结的编法。我们接着编左斜卷结。左斜卷结的编法是方向不一样，同样绕线是在轴线上面往下绕一圈回来。完成一个左斜卷结。